特别明显。这个厉害，这个千鸟集要火了，是不是不一样啊？公司产品可以用点千鸟集的产品，涂点口黑。我以为这个太……那个，不好意思，帮忙休息一下啊。休息一下，这个包得包。他们做毒药呢。要做成一只绝世的化妆。往里过去。